把这个拿去种起，种起咋子啊？种起好看，种起做啥子？你说种起做啥子？老师，我种好了。种好了，晓得我为啥子喊你种葫芦娃不？为啥子啊？你葫芦娃是男的吗？女的？男的嘛。那不就对了？你的意思喊我生7个啊？生啥7个？你不是猪啊？猪哦，对了，猪不只生7个，除非是兔子。你是属兔的哈？刚好我姓孙，最好。这跟姓孙有啥子关系啊？有大的关系啊！我跟你说，老杜哟，晓得不？你晓得葫芦娃的老二是哪个不？是哪个？孙悟空啊！我跟你说哪个？啊，这么说啊？为啥子那么说？你还想不到嘛？天哪！孙悟空的老二正好又是大鱼，晓得不嘛？大鱼有啥个？大禹是哪个？大禹治水是哪个？啥子哦？大禹治水的时候，是不是当时3次家门而不入？有没有那么回事啊？你以为他真的没入吗？他是没有入嘛？他婆娘出来肯定要找他噻，然后找他是不是就耽搁了几分钟？对不对？耽搁了几分钟，后面大禹他婆娘肯定回去了，发现自己怀孕了，然后他想把这个好消息告诉给大禹，然后就去大禹治水那儿去找大禹。正好大禹又不在，去其他地方治水了，他扑了一个空，就伤心过度，就变成了望夫石。孙悟空是不是从石头缝蹦出来的？后面是不是去龙宫里头拿了他的定海神针铁？是不是那个定海神针铁然后只听孙悟空的话嘛？啊，他拿了他老儿的东西物归原主噻。最后他是不是又大闹天宫，上闯蟠桃园？是不是有那么回事啊？有啊。最后他是不是遇见七仙女把他定住了？你以为当时他啥都没干吗？后面是不是就有了7个葫芦娃？说了那么多了，没见你给我生个葫芦娃出来。生娃儿是说想生就生哦，那是有个过程的嘛。是啊，是有个过程啊，但是你上次检查也没啥子问题啊，为啥子生不出啊？现在是没得啥子问题，就是有点多囊。啥子叫多囊？多囊就是多个卵。那好事噻。但是它排不出来的嘛。还有啊？还有就是它容易怀双胞胎、多胞胎那种啊。喂，看来我老孙还是预测对了的噻，那多好呀！但是它那个它长不大的嘛。搞了半天，我还以为是我的问题，我还以为我不行了，害得我还卖了他妈几袋枸杞。你真的是，那你不早点说啊？我本来想给早点说，你不是去后头去生气去了吗？我怕我想到跟你说了，你就不要我了。我说我想了啥子？我说等我现在还不想到生嘛，等我想生的时候我再去医啊。我都不想说你了。哦，等到时候想生的时候再去医，到时候想生的时候去医，万一医不到了，我们说有些病我跟你说不要去拖，晓得不？到后面想医都医不了了。哎，你这个人啊，真的是，为啥子不去医？为啥子不早点说？我还不是想去医，还不是钱不够的嘛。没得钱，你猜的不是钱？你又不是不晓得。好，我本来又想说你2句，我又算了，我不说了。我跟你说啊，老杜，该医就要医，晓得不？只有等到时候我堂哥回来了，过年把我上半年工资拿了，我再去带你去看一下，是不是嘛？我说句不该说的话，你当真没有生女儿，我真的还不要你了。你真的是想不到这些啊！一个女的，我跟你说，当真是失去了生育能力，就相当于是失去了权利。你这点都懂不起啊！啊，到后面是吧？你真的是不想跟你说了，我看下那个种子种怎么样。爸爸不得原谅你了，除非你给爸爸跳个舞，爸爸就原谅你。你就那么忽悠你老儿的啊？我想起了当年我忽悠你爷爷是那么忽悠的，喊我写作业啊，我就 ABCD 乱写。那瞬间中想啥子啊？你说吃啥子？那个童子果你拿回来专门熬，给他熬点喝汤嘛，是不是？喝到啥子炖呢？屋头还有啥子啊？你说看啊。只有萝卜啊。那不就对了，只要喝萝卜对嘛。其实我一直想炖幸飞的，我又炖不来，我又不晓得和啥子炖，我怕我炖到不好吃嘛，到时候就浪费可惜了。如果你们晓得和啥子炖的好吃的话哈，你们就在评论区跟我说一下嘛，谢谢了。老孙，我问你啊，你那么着急要第二个，人家梅尔姐都不着急要第二个喂。哦，他们肯定不着急哦。我跟你说，他们都有儿子，他们着啥子急嘛？我要是有儿子，我还不着急，是不是？哦，你肯定又会说重男轻女嘛，明显这不叫重男轻女哦。哪个不想要一个女子一个儿子啊？这样多好呀，凑成一个好字，
是不是？那肯定又会说生都生起，你到时候那么养。哦，难道是穷就不应该要后代了，就不能生第二个娃儿了？哪规定的啊？是不是？到时候嘛，生起2个娃儿一起嘛，就长大多好啊！是不是？我们还不是变从穷变大的呀？我屋头还不是我老二他们那儿不是那个原因的话，我屋头还不是几个啊？是不是？可以下萝卜了。哦。还没趴的啊？这个要等好久才等得趴，等你等趴了人都饿死了，是不是？我是喊你喝汤，又不是喊你吃肉啃骨头的。赶紧把那个萝卜放下来，多等几下嘛，又不一次就吃完了。来，爸爸给你舀点这个汤，这个营养得很，多喝点，听到没得？这样要长高。对呀、吃了长高了，过年爸爸就带你去游乐园玩，听到没得？一会儿吃。他说你把那个骨头张开给娃儿吃那个骨油嘛。你等他多熬2次，你再张开不行啊？你怕是想吃那个骨头？天哪，我至于给娃儿抢食的吗？我是那种人吗？哦，对了，老孙，你会不会弄那个心扉呀？我不会呀、我也没弄过啊，我怎么会弄？你问我，你这个人好奇怪耶！你也不会弄啊？肯定的啦，我也没整过。那我晚上这些研究下子。快吃哈。